感觉很多东西用讲的有一点太直接，可是如果用歌舞的话，感觉可以用影射，然后就是动作啊什么的去加强一些比较有趣的部分。就是他们在场上可以身兼数职，可以同时在演奏啊，然后又同时上台当演员，可以让他们有更多表现自己的机会，然后也可以去辅助演员的表现。我觉得是让他们增加一点工作，一点就是他们同时要记走位，然后还要想那个演奏的事情，会比较多负担。但是我觉得我们现在做到的程度是可以把这个东西很完美的呈现的。俊华他是乐手，然后就是他，其实他很喜欢跳舞，也很喜欢唱歌，对，然后也很喜欢演戏。他是一个他如果能量很高的时候，是一个非常 hyper 的人，就是大家都会就是受到他感染。可是他只要就是一没有睡饱，大家就很容易感受到，他就会这样睡眼惺忪。然后说俊华，对。凯君他的节奏感非常好，然后是一个非常，其实他在音乐上的节奏感很好，可是他在自己身体上节奏感非常不好，所以在练歌舞的时候真的是辛苦他了。可是我又看到他私底下就会跟其他演员就是请教说，这边这个脚要怎么踢什么的，就会觉得就是还蛮认真的。翔毅是一个想法很多的人。应该说他想法非常缜密，这么说好了，就是对，比如说在排舞的时候，他一些舞蹈动作的编排，他都可以，就是都会希望，他都会思考到很多层面，比如说面向，那这边动作跟歌词的紧密的关系什么的，他是一个非常缜密的人。然后接下来是议会是一个非常有才华的女生，她其实就是她很多乐器她都会，然后就是又看很多书。虽然有时候他给我的第一印象就觉得天哪，他脸好臭，可是其实他不是那样子的，就是他就是没表情，就这样看着他，可是他其实也没在想什么，他是一个还蛮贴心的人，这样说，他就是会想要说，私底下给予一些意见，然后希望能够怎样改会更好啊什么的，对，觉得他是非常棒的人。易仪他个性非常大啦啦，然后有时候有点吵，可是他却非常的负责任，他非常就是只要交代他说，因为他是负责就是我们排练舞的时候，他是负责带大家的一个组长，所以他就会一直跟大家就一直要把大家拉回来，然后就是非常细心的在看每一个演员的动作，然后最后甚至有时候会演变出一些自己一套的方法，对，他就是一个非常负责任。